评论区说买塞纳千万不要改装，改装完一定会有异响。正好我们这里有一台刚改好的最低配塞纳，我们将以最简单、最直接的方式来检测异响。接下来看我们是怎么做的 ，Let's go。首先我们会在低速路段路测。 因为低速起步的时候比较受力，我们先看看有没有比较明显的异响产生。低速跑完，我们就要跑高速了，因为高速上的风阻系数比较大，而且共振和低速上的不一样，所以我们会跑一段时间，看看会不会有异响的产生。最后就是坑洼路段了，坑洼路段也是最容易产生异响的地方，车辆颠簸、座椅晃动，产生的拉力是最大的，如果有异响，也会立马暴露出来。 看到没有，这个就是我们针对所有改装车检查异响的流程。如果一旦发现问题，我们会第一时间返厂处理，再次路测，确保没问题了，我们还会再多路测2遍，确保真正的没问题了，我们才会安排洗车交车。当然，在路测前，我们也会对车上的改装产品进行一个严格的检查，包括项目数量、功能方面、包覆的细节。 以及地板检查等等。不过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些都只是表面的东西，异响的主要来源还在于安装工艺。就比如说隐蔽工程、地板的安装，像那些市面上一块板直接盖在原车地毯上的，就很容易产生异响。而我们是采用实木找平后的铺装方式，这种用再久也不会有异响。另外一个就是产品的选择了，特别是航空座椅、沙发床这些。 一定要选择大厂带3C 认证的产品。好了，如果你们对改装车还有任何疑问的话，可以评论区留言，留下你的看法。最后，再让我们一起欣赏一下这台高级灰的魅力吧。